也不知道我熟悉的那几家卖海鲜的还都在不在。鱿鱼320，生蚝50、40，还跟之前一个价。这大皮皮虾可不是一个价了，比以前贵了3倍。这家呢，还是我之前推荐过的这个海鲜加工的餐厅，很实惠啊！我这个5样海鲜一共220泰铢，加工费大概40多块钱。这是我3年前经常来的一家店。烤蒸炸。哇，真黏啊！这得来个照片啊，这也得300。哇！来啊，你来一个。来吧，上菜。